这些炫卡斗士是怎么出现的呢？当然是需要这台炫卡召唤器了。自带一张绚蓝闪电、急救卫士、烈火修罗和巨力风暴，然后就是炫卡召唤器本体了。整个看上去像一个大大的手表，装上电池来召唤炫卡斗士吧。哇塞，转动触发别的音效。最后这里已经重复了，相当于一张卡有6个音效。哇塞，这么多音效的话，怎么听得完？它这里有4张卡，哇，还有这么多呢！节约时间，我们就随便听几个召唤音效吧。它这个卡牛就牛在每一张卡都有6段音效，而且做工非常的好。一开始我以为旁边的这些孔洞是识别用的，结果看透明的技能卡才发现里面都是芯片，这就厉害了。怎么样，这个炫卡斗士的召唤器性价比还可以吧？